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ki， 我是艾奇。今天要带大家到南投的银杏森林。这个地方我向往已久了，它是台湾少数有一大片银杏的地方。可惜的是，它没有公车可以到。不过呢，我还是打算搭公车到最近的站点，然后再用徒步的方式走过去。我们先到溪头再说吧。这里是高铁台中站，我们就搭车过去喽。没想到台湾好行溪头线在平日也这么的热门啊，太多乘客要上车了，我根本上不去，而且我还是搭第一班高铁到台中呢。现在早上是7点40分，搭不上，我只能等8点或8点20分以后了。80分钟的车程，我们抵达溪头站了。我们要在原地转乘6871公车。6871公车是往杉林溪的方向。原本的计划是搭早上7点40分的车到溪头，就可以很快搭6871了。可是呢，我是搭8点20分的车过来的嘛，那6871已经过站了。于是呢，我们要再等下一班车喽。约10分钟的车程，我们抵达银杏森林。不要被这个站牌给迷惑了，这里没有任何银杏。我们今天的目的地是要到大仑山观光茶园，离这里还有一大段路要走。我不晓得从这边走到那边要花多少时间。那现在我们就靠双腿咯。下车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有岔路哦，我们就是依照指标前往大仑山观光茶园。现在的时间是11点，我们就看看走到大仑山需要花多少时间。刚才走了一段上坡，感觉从站牌走到大仑山，一路上就是往上走。这里的空气好新鲜啊，吸一口，精神百倍。原本我的打算是在台中租机车骑过来，但我查了一下路途啊，真的是太遥远了。我结束一天的拍摄工作，还要再骑回去，真的没那个精神。所以退而求其次，就搭公车的方式。虽然这一段路可能要走一段时间，但我觉得银杏森林应该不会让人家失望，所以值得这么一走。哇，开始起雾了哎，还没到中午啊。所以到那边看不到什么景了，走到目前才走10分钟而已。哎呦，一路都是上坡啊！哇，这一片好美啊！没想到这一段路也有茶园和银杏，虽然量不多。我也有看到游客用走的所以不只是我。还蛮多人选择用徒步的方式，一路往上走之后，接下来要一路往下了。我还以为就是一路平坦到底了呢。
我们抵达大仑山了，就是这个十字路口。其实这一片都是大仑山的范围，在这边就可以看到银杏了。那前方有个观景平台，我们走过去看一下。那如果要去五柚农园的话，就是往右边走。我们先到这个观景台看一下茶园景色。哇，这一颗银杏好近啊！这个观景平台有个步道可以走下去。哇，好多人啊！今天是平日哎。这棵树好大，超级高的，跟神木差不多了吧？这条茶园步道没有很大，走一圈大概就花10几分钟就可以走完了。这条步道的银杏给我的感觉就是有一部分就是稀稀疏疏的，那有一部分就很集中。不过有些都还没有转黄，可能再过一阵子吧，没关系，这边不要逗留太久。我们到五秀农园那边还有一片哦。我们回到十字路口了，接下来要去五秀农园，800公尺。不过我们去之前一定要走一个步道，那就是大仑山步道。今天还是平日哎，就停满车了。如果是假日的话，我看一位难求。往前走没多久，就会看到一家轮峰制茶，它的对面就是大仑山步道的登山口喽。大仑山步道你一定要走，因为走上去之后啊，你就可以看到整个大仑山区的山峦美景。可惜现在起雾了，看不到什么景了。不过我都来了，我一定要走上去看看。这个步道是一直线陡上，虽然短短的一条，但走上来真的是气喘吁吁。我看到观景平台了，很快就走上来啦，5分钟而已吧。原来这边往左边走可以到五秀农圃，等一下我们就走左边这一条。我们先去观景台，这个凉亭叫做观雾亭，恰如其名啊，现在一片白墙啊。这个平台应该就是大仑山最佳的观景点了。如果没有雾的话，你可以看到整个山峦美景，搭配茶园的景色哦。运气好的话，还看得到云海哦。刚才我问在地商家，如果说没有雾的状况呢，他们说早上来最好了，大概9点以前啊。我搭车来到这边极限的时间就已经快中午了，起雾我也是没办法的事。如果你是开车的话，来到这里。大概清晨就要出发了，好，这点要记得哦。现在我们就往五秀农圃的方向过去喽。往五秀农圃的步道很棒哎，左右两旁都是茶树。可惜的是雾太浓了，不然的话景观会很美哦。大仑山区海拔落在1200到1500之间，所以起雾是很常有的事情哦。早期这里是种植孟宗竹为经济作物，那后来遭到破坏才改种为乌龙茶。可是种茶树对于高山的水土保持，有点不好，所以再加种了银杏。走出来了，大概花了10分钟，我们就继续往五秀农圃的方向前进喽。开车来的朋友有一点要注意，在银杏季期间车流量比较大，所以都是采取单行道的政策，也就是说避免太多的会车造成道路的阻塞，这点要注意。但你也不用担心，这边是一圈可以绕出去的。从刚才的十字路口走到五秀农圃也要10几分钟，所以等一下我要预留1小时走回站牌。6871的杉林溪末班车是下午4点25分。
秀龙埔真的好多游客啊，这里最热闹了。你可以看到停车场路边都停满了车。你们要来这边的话，真的要早一点来，才有位置可以停哦。虎秀龙埔的低消是100元，毕竟这里是私人土地，来到这边还是消费一下。那银杏林步道就在这里，我们先走进去喽。这个步道一直往下走，我边走边找最佳拍照点，可是都不怎么好拍，毕竟现在的游客比较多。这里应该就是底部了，这边的银杏就比较少了，不过有其他树种。走出来了，走完一圈大概就10几分钟。其实这里不大，走完一圈的心得就是，银杏林最漂亮的就是在入口那一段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现在是3点半，我要走回公车站牌了。如果再逗留的话，我就搭不上末班车，就惨喽。我回到溪头啦，原本要走那一段路到公车站牌的，没想到有热心的朋友就认出我载我回到溪头站，真的非常感谢你们。最后还是叮咛各位一下，不要学我这么做。可以开车就开过去，就早点到就好了。那没有车或者说不会开车，看有没有朋友可以共乘的方式到银杏森林。那银杏森林目前的状况呢，我觉得可以到11月都还可以啦，但不要太晚来，太晚的话掉光就不好看了。然后早一点来不要像今天一样整个都是白雾一片，什么都看不到。好，今天行程就给各位参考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